那我们来看课本啊，那一七八节啊，第三行啊，那这个泥剑子啊，一般叫做泥剑骆驼子、泥剑骆蹄子啊，详细叫做泥剑骆蹄子。一般有时候叫泥剑子，泥剑骆蹄子都一样啊。那我们只是为了要方便记啊。好，它是六四外道其中一个啊。那我们早上有讲啊，这个外道内道啊，只是沙门团里面，沙门团里面啊，那么因为他们都是反婆罗门的。他在分啊内外啊，那释迦佛是有异于其他七种沙门团，而且释迦佛立的四种证件基本上是对当时的沙门集团里面说的，有善有恶，也有报，有凡夫，有圣人啊，有过去有未来，因为有很多他们是不承认有这个人啊，那无我啊，佛陀说的无我主要对沙门婆罗门说的啊。那包括婆罗门教啊，他也就是一样啊，都也不相信啊这种啊所谓的业报的，都是后来啊婆罗门里面出现奥义书，奥义书开始啊，奥义书一开始是讲这个业报理论的啊，不是奥义书的一开始革新的说法就是讲业报理论，它有两个啊，一个就是依业而有轮回，依智而得解脱。啊，那这两者我们说这个是释迦佛也是这样讲，但是依智得解脱跟婆罗门讲的不一样，婆罗门是见真我得解脱啊，就放我啊，差别是在见放我，那佛陀是见无我啊，那这个是不一样的啊，就是你要不执取无我，知道无我你才能得解脱啊，就是见缘起，缘起无我论，就佛法是所谓的缘起论啊，不论因说因，那缘起无我，缘起中道，缘起四谛啊，都可以啊。那其他的啊，他没有啊。有的像阿逸多，他是唯物论啊。好，那我们只是在让大家稍微知道啊，这就是外道。好，那他这里说到这个，他说啊，即使沙门团里面啊，那么最能够辩论的，那么我也可以跟他辩论，他也辩不过我。啊，因为他太过自以为是了 啊，认为自己啊天下无敌这样的啊，所以印度人很喜欢辩论啊，那包括这个，因为他们有这种习惯的哈、啊。中国早期也有辩论啊，但是这种辩论的习惯比较没有留下来啊，那就是也类似像逻辑这种也有辩论，像你看孟子跟惠子。啊，他也辩论啊，啊，那么坚实非坚啊，白马非马啊，反正就是他们也很会辩论的啊。最有名的就是啊，这个孟子说，你看那个鱼是庄子啊，孟子啊，那么孟子也喜欢辩啊，所以他后来人家说你怎么那么爱辩，他说我岂好辩哉，我不得已啊。那庄子跟惠子啊也是一样啊，他也很喜欢辩。啊，说你看那个鱼那么快乐，你怎么知道鱼那么快乐啊？你又不是鱼啊，啊，那当然讲，你又不是我，你怎么知道我不知道鱼的快乐啊？这种东西，就是印度也是喜欢辩啊。那从这些外道彼此之间啊，你看那个舍利弗的姐姐也是一样啊，也很会辩论。舍利弗的舅舅也很会辩论啊，到了舍利弗还是很会辩论。就是说，这种辩论有那种传统，就是有一家人都喜欢辩论的，像那个黎建子也是，黎建子也是很会辩论，他们全家都很会辩论、啊、甚至说他的爸爸妈妈也是因为辩论而结婚的啊，反正就是辩论在印度是非常就是有那一种传统，那么一直到但是辩论这种基本上没有传到中国来，那么西藏是保留了这种辩经啊的辩论，那中国比较不能说没有，但没有特别重这个。你看玄奘大师去那烂陀去戒贤那边，
要先跟他们辩论，辩赢了。啊，你看他 立那个辩论，啊，没有人辩得过他。啊，他用梵文跟人家辩论，人家还辩论不过他。这是当地的语言啊。啊，玄奘老师也算厉害，老实讲。啊，那么大圣小圣之间也辩过很多，世亲也跟外道辩过。啊，也跟这些部派辩过。啊，就非常多了。像这种例子，我们在经律论里面常常见到。不过北传佛教就是大。北传佛教在辩论这一块，我们比较没有注重辩论这一块。那并不是不会辩论，就是没有注重这一块。南传也没有，藏传就比较有。那印度本来就很注重这一块，在部派时代还看得到，甚至到后期，后期中观为止也一直在辩。你看那个《大毗婆沙论》里面那些部派之间辩得多厉害啊！啊，那这种就是擅长辩论了。那辩论要掌握技巧的啊，啊，然后后来六派哲学也是很会辩论啊，就专门讲辩论要遵守哪些规矩啊，反正就有一些条件。好，那我们大概讲一下啊，所以当时的论师很多了啊，啊，所以他说啊，就算是如来啊，那么悉达多啦啊，那外道都是外道称呼佛教的世尊，我们的如来啊，基本上都叫做瞿昙悉达多，哈、啊，瞿昙是他的姓啊，悉达多是他的名啊。好，诸论师啊，因为论师很多嘛，啊、他们彼此常常在辩论。诸论师辈啊，这些很会辩论的，因为他很会辩，那么即使很多人跟他辩论，也没有赢过他啊，所以他就很有自信，他就说。就算这一些最会辩论的人来，只要听到要跟我辩论，啊，听到闻我名者，啊，你看闻我名者，基本上他是表示，啊，表示见到他，知道他的功德，知道他的厉害，啊，那后来这一种闻我名者都会放在这个啊菩萨啦或佛的院里面，只要听到我名号的人，啊，因为名号底下有功德嘛。然后就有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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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啊，就有什么功德什么功德啊，因为他知道他的厉害啊，啊，知道他的殊胜。闻我名者，额头金，腋下汗，毛孔流水，就是会害怕的。这个是人会害怕的象征啊，额头会出汗啊，腋下会出汗，毛孔会出汗，啊，而且出很多汗啊，要流水啊，就是毛孔都会流水啊。那就是毛孔会一直出汗，因为害怕啊，看到他害怕，然后颤抖啊，然后内心起伏不安啊，所以就一直冒汗，很害怕啊。那么我论异风啊，我辩论的威德力啊，就是我那个辩论的威力能啊，就像飓风、旋风啊。跟我们台风一样啊，就非常的巨大的风，能掩草折树啊。那草是最小力量的啊，它都会跟它弯腰啊，因为它没有办法，草风越大，它也没办法，因为它柔软嘛啊。那树呢啊，非常大，但是再大的树都会拦腰折断啊。那么就是只要在风底下没有不低头的啦，那些肩不低头的就会怎么样？就会折断啊。那大部分是在说没有人敢跟他辩论，都向他低头。那些不敢，那些自认为还能够跟他辩论的，后来都被他打败。那印度的辩论基本上就是他们下的赌注都很大啊，就是比较正式的辩论，你辩输了有三种情况。一种就是离开这个世间就死掉了啊，就自杀死。一种是离开这个人间啊，就是不要在这个地方啊，你不能再出现这个地方了 啊，你到其他的地方去啊，因为你输了嘛。第三个就是你离开你原来的地方，你原来所参加的所信的，比如说啊，你本来在佛教里面，你现在不能在佛教，你要来成为我的弟子啊，你要失去你原来的身份啊，就是离开你的老师啊，离开你的师门啊，那么你要来成为我的徒弟。如果你自己本身就是老师，那你也要成为我的徒弟。要不就是放弃你的生命啊，要不就放弃你的地方
要不就是放弃啊，放弃你现在所一切所学的，因为你所学的不对，你变输我了啊。那个他们是赌很大的啊，就是这种，就是这种就是有些啦，他们你讲到辩论输了哈、哦，那么有些就是你要不失去生命，要不是失去你的身份啊，要不是你离开这个地方啊，那基本上你不能住在这个地方啊。好，那所以他这里啊，他说能够言草折树，吹破金属，伏诸龙象啊，这个都是那形容词啊啊，他这个是因为翻译的嘛，不过就是在讲啊，他的威德力啊，没有人能挡啊，就是他辩论，他辩论啊的力量啊，那么有非常的巨大啊啊，所以即使吹破金石啊，言草折树。伏诸龙象啊，这个都是龙象啊，金石啊，啊树啦 啊， 啊，那么这些都是形容啊，非常坚硬有力量的。好，那么这一些都抵挡不住，何况人间诸论师辈，能当我者，能挡我啊，就是你有办法面对我，跟我辩论啊，当我啊，也可以讲挡我啊，就是没有办法啊，这些这么厉害的啊，这个。这么硬的金石啊，这么大的龙象啊，这么高大的树都没有办法抵挡了 啊， 一般的人啊，人间上的这些啊，哪里可以有办法，哪里有办法跟我辩论啊，所以他很听他讲话就很夸傲啊，傲慢啊。所以啊，他说这个时候有一个比丘叫做阿斯波士、啊、阿斯波士就是马圣比丘了啊，有时候叫阿梭士啊，阿梭士最早也做过佛事者啊，阿梭士比丘，那一般我们就叫做马圣比丘了啊，有时候翻阿梭士，有时候翻这个马圣比丘，有时候翻马斯，有时候翻阿斯波士啊，反正我们知道他是同一个人。好，晨朝着衣持钵啊，早上要去托钵啊，那么这个是沙门的一个传统，除非你修苦行。啊，那你就不是早上去托钵了。端视平色啊，入城起时啊，端视平色是指他的威仪啊，啊很好啊。但是大部分的人去托钵都要这样的、啊，不是他这样，只是他马圣比丘是威仪第一的，特好的啊。那么走路的时候，眼睛切看前面，不左看右看的 啊， 啊，这个叫端视啊。那么平色啊，就是他没有去啊，去攀援其他的境界，走路啊，那么就是慢慢走，然后慢慢往前走。那你如果去托钵过，你就知道啊，基本上也是这样的。但我之前常去托钵啦，其实威仪比较好的哈、哦，他才会这样保持啊。像我托钵，我们没有办法做到说完全都是威仪，往往都是这种啊，威仪详细。啊，详细基本上是人跟人走路这样啊，平和那一个一个啊，那么有秩序的啊，然后端视平色啊，就是走路。像我托钵，我也没办法说，因为他就走大概一个多小时，看路程短，路程近，半个小时到一个小时。那中间还要过马路，有些还要过河啊，然后去城市里面你还要看一下啊，那是走的时候不能停 啊，但是你不太可能。都保持这个姿势，就是这样看。人家要给你，你也要看啊，看着人啊。那但是，即使在走路当中，就我自己的记忆啦，我也没办法做到说啊，都是威仪详细、端视平色这样、嗯。有时候忽然间一个状况，你会去看一下；有一个声音很大声，你会去看一下。哈哈，这个记忆就不合标准了哦。啊，因为我们忽然间有一个声音，或是有一个忽然间有一个啊一个声音在后面，我们又回头看一下，发生什么事啊？那照理讲这样就不合格了、哦、啊，就是走路要很有威仪，然后要心很专注啊，那就好像在惊醒一样啊。好，不过威仪最好的就是马圣比丘啊。那入城起时，这个时候萨遮尼见子啊，有少元士一株聚落从城门出啊。那这个萨遮尼见子啊，基本上是尼见子的徒弟啊。那但是他这里讲尼见子也有可能啊，就是指这个啊，因为他
魏仲说法，这个是他的一个领导者啊。那么他写萨遮尼见子啊，那么也有可能啊，是一般来讲尼见子是祖师的，那这个应该是尼见子洛提子的徒弟啊，他不是那个祖师那个尼见子，因为那个尼见子跟那个叫做法陀摩那啊，那跟释迦牟尼佛差不多啊，就是他的生平啊差不多。他也结婚，然后出家，然后他们因为他叫做耆那，就胜利者嘛啊，那就是一般也把他称作圣者，然后也称呼他为大雄啊，那佛陀也被称为大雄，后来大雄就比较啊，所以叫大雄宝殿。那大雄后来就变成耆那教最主要的说法啊。那这里并不是指那个祖师，因为他这里是萨遮尼见子。那这一本经很有名啊，因为也有单独把它翻译出来啊，萨遮尼见子经啊，大圣也有啊。好，那也讲这件事啊，就是这件事在当时流传的蛮广的，就是萨遮尼见子这个六师外道那个尼见子的那个徒弟，可能是比较优秀的，很优秀的这个徒弟，有一点像 佛陀的这个很会辩论的舍利弗以及迦瞻衍。迦瞻衍是辩论第一，论义第一的啊。那这个萨遮尼见子应该也是很会论义啊。那么他说有少缘事啊，那异诸居落啊，就是有一些事啊，然后到城市去，从城门出啊，就进到这个城啊。那两个景嘛，一个马圣比丘出来托钵，一个这个萨遮尼见子，因为有一些事，他不是托钵的事啊，那因为有一些事。也进到城里面来啊，进到这个毗舍离的城里面啊，那毗舍离的首都是广元城啊。那么他这里说这个看见就看见这个啊，就是他出来的时候，然后他进去啊，然后就两个人就遇见了啊，就不期而遇。然后他看见这个马圣比丘啊，就去到他那里，就走到他那里，主动去到那里就问他啊，你看他很容易问沙门瞿昙为诸弟子云何说法，他很好奇，因为他自己是也认为他自己就是懂得很多，而且知道的是最正确的啊，所以他自己就过去跟这个马圣比丘说啊，那么沙门瞿昙为诸弟子云何说法啊，就你师父都跟你说些什么，但是他已经知道他的师父是沙门瞿昙了。像舍利弗遇见马圣比丘的时候，他只知道诶，这个人位这么好啊，来问问他到底学了什么法啊，先问他你师父是谁，然后他教你些什么，他都为你做些什么啊。你看他们习惯上这样，就表示什么，表示他们也会问人家这样。所以你看那个西方比丘要回去的时候，马舍利弗就跟他讲，你回去人家就问你，你在你师父那里学了些什么啊，他都说些什么啊，那也是这样啊。那你看那个婆罗门也是问，直接问释迦牟尼佛啊，你都说些什么啊？我论因说因啊，我说缘起啊，你讲这样好。那么你看，他就讲，他问两个问题。他说：“你师父都那？”他说：“你这个沙门瞿昙啊，因为就是你师父啦，因为他知道是马圣比丘是悉达多，就是瞿昙悉达多的徒弟嘛啊。所以你师父都跟你说些什么？”用什么方法来教你们修行啊？就你师父跟你说些什么，那教你怎么修行啊？就好像我们说那个西方比丘，舍利弗跟西方比丘讲，回去人家问你，那你都学些什么？就是你师父教你些什么啊？我师父会教我调伏一坛，那怎么样调伏一坛啊？在五蕴中调伏一坛啊？你看那怎么修啊？说些什么？宗旨是什么？理论是什么啊？修行的方法是什么？次第是什么？那这样修有什么好处？不这样修有什么坏处啊？所以我说修行它就分三部分嘛，修行的理论跟宗旨，修行的次第跟方法，修行的殊胜跟功德。你看舍利弗也是这么说啊，就是说你回去人家问啊，说你师父教些什么啊？要义，你不能讲太多啊，就是纲要啊。你讲太多哦，那我一个背给你听啊，听到都睡觉了啊。纲要重点。啊，就是他的宗旨
中药啊，药浴啊，是什么？调伏逆汗啊。然后这个那怎么调伏？要怎么修？那调伏逆汗要怎么修？在哪里修？怎么修啊？在五蕴中调伏逆汗啊。然后那为什么要调伏逆汗啊？就是那修了有什么好处啊？这样修有什么作用？有什么好处？作用就功德嘛。那如果不这样修会怎么样啊？就是为什么一定要这样修啦？就是为什么一定要这样修？不能做修其他的吗？那为什么要这样修？像苦行外道，他们重定重戒啊。那你如果没有办法消这个业，那么你就不能得解脱。那理论是不一样，理论不一样，修行的方法就不一样啊。那次第就不一样啊。那他那个主张不一样嘛。好，所以啊，以何等法教诸弟子，令其修行？你看他现在讲的是什么？他现在讲的是观无蕴无我啊。那舍利弗问他的时候，他讲的是什么啊？因缘生，就是干要讲啊，诸法因缘生，诸法因缘灭啊。那这个都是核心要义，它其实就是缘起无我了啊。你重在缘起讲，重在无我上讲啊。好，我们看哦，佛种居士，佛种居士基本上是啊，他们称呼这个萨遮尼见子的。称呼他火种居士。那火种居士有可能就是他们也是四火的啊，四火的婆罗门。婆罗门基本上都要拜火啊，就是早上起来啊，要点什么居家火、福田火啊、根本火啊，然后要有一些火要保持，就是你要保持它，要有一些仪式，然后要保持这个火不灭啊。婆罗门一般都这样啊。不过后来他像即使他跟着这个尼见子，他可能也有保持这个习惯，也会有啊。那所以可能是他以前的名字啊，所以就叫他火种居士啊。这四火的婆罗门啊。那像其实像我们佛教徒，其实也偶尔会这样，就是以前还没学佛以前的习惯，或是世间的习惯也会保留下来啊。比如说拜土地公啊，拜地基主啊，反正这种。佛法根本就没有这个啊，但是他以前的这种习惯，道教的习惯，他会保留下来啊。那举个例来讲啊，比如说你做法会的时候招魂，那这个佛教也没有，佛教没有招魂这件事啊。但是我们做很多法会要排位啊，要请他来要招魂啊，要超度要请他来要超魂啊。然后这个也不是佛法啊，但是就是有一些他会融合啊，就佛道融合嘛，就保留下来。那当然有一些人没有啊，但是像法会这种，我们也知道也是婆罗门教的啊。那么因为这个六十外道，包括佛教，都是新兴宗教，以前没有的啊。那就是在那个时代才出现的，以前没有，以前都是婆罗门教啊，哪有什么其他宗教啊？在那个时代，西元前五百那个时代，才有一些反婆罗门的新兴宗教出现。那当时最大的七大沙门团啊，就这个就是不承认婆罗门的啊，就是不认同婆罗门某些道理的啦啊。但是他们虽然不承认，他们有可能很多东西他有一种习惯啊。大概呢，我们就看佛教现在也是这样啊。那么有一些就是过去都是学道教的啊，或是一生下来基本上大家都是道教，都拜神的嘛啊，都拜神的啊。然后要拜门口的，要拜地基主啦，要拜土地公啦，要怎么样的啊？那么习惯了啊，习惯了啊。所以即使学佛，有一些会参呐，会参啊。像我们那些招魂仪式，这个大部分的法会都有啊。他的意思就是请他来了。那请他来有几种？一种就是点香，然后呼请，呼请啊。他有一些仪式啊，怎么样啊？啊，那么这个跟请佛来差不多，但是就是尊敬心不一样啊，那仪式不一样啊。一开始炉香乍热，法界门心诸法会，这个是请佛菩萨来啊。然后有些请护法来，也有这个啊。然后但是你要超度这些，再请这些孤魂野鬼，或是还要等待超度的人来啊，要请他的牌位，然后让他在这里诵经啊，拜佛啦。啊，然后最后法会完，把他超度走。啊，不过有一件事我一直想不明白了啊，今年超度走了，明年还再把他请回来再超度一次，
啊，这我一直想不明白，那干嘛那么麻烦啊？好，好，我们往底下看啊。他说啊，佛种居士啊，世尊如是说法，教诸弟子啊，就跟这个萨遮尼见子说了啊，跟这个萨遮尼见子说，那么我师父啊，因为佛陀称佛弟子称佛陀都是讲世尊啊，或是讲如来啊，或是说大师啊。好，那么教诸弟子令谁修学啊，就跟着他修，告诉弟子要这样修，法随法行嘛啊，这样说，那么你要说法，教诸弟子啊，说如是说法令谁修学啊，就是法随法啊，佛这样说，那你随着佛说，如说修行啊，基本上是这样的啊。所以念佛忆佛啊，要知啊，要知道佛是怎么教的啊，就想起佛是怎么成就的，佛是怎么教我的，佛是教我怎么修行的啊。那么我要常常想这一些，那想这一些之后，那么我要如说修行。那么我这样修了之后，就可以得到佛一样的功德，像佛一样的修行，可以得到佛一样的功德啊，就如说修行嘛啊，那么就可以啊，这个成佛嘛。所以后来简单讲叫做念佛成佛啊，因为你念佛意念佛嘛啊，那么想起啊，佛这么殊胜，我们跟佛学习，那佛是怎么修的啊？那佛是怎么教的？那我要如说修行嘛。啊，如佛所说的修行，那么修行到跟佛一样，就是修行到究竟啊圆满的时候，那就跟佛一样了啊。所以叫做念佛成佛，忆佛念佛，现前当来必定见佛，也是这样啊。就是你常常想啊，那佛到底是怎么修的啊？那你就照这样修啊。那你这样修到最后，你就知道佛为什么成佛啊，见佛啊，见佛所见。啊，知佛所知，啊，得佛所得，啊，那都必须要行佛所行，这，啊，基本上是这样子的。好，我们往底下看，言诸比丘啊，现在马胜比丘跟萨遮尼见子说，我师父到底是怎么教我的啊？于色当观无我，受想行识当观无我啊，就是。生死的真解是我见啊，就是生你生死的为什么会有生死？因为我见，就是无明嘛啊。生死的真解是我见，有我见就有我爱，有我见我爱，在面对境界的时候，就会起惑造业，这些业就会感召生死啊，那就这样不断轮回。那生死中就有种种苦啊啊。所以啊，你如果没有断我见的话，你就没有办法解脱生死啊。所以，我们早上讲啊，三种相续，刹那相续，不断在生灭，你没有看到啊，所以你就随着它，境界也不断生灭，身心也不断生灭啊。然后生灭一直生灭，这一生过了，本身就有生有灭啊，生死嘛。那么这个一起生灭当中。一期生灭一百年，假设你活一百年，一百年当中不断身心境界不断在生灭，刹那刹那生灭啊，这个你没有观察到啊。那么从生灭中再观察到无我啊，其实是这样子的。那这一期生灭里面，你没有观察到刹那生灭，那你就没有办法大期生灭，就怎么样？你就不断在生灭啊，所以此因念以一因相续。这个果报生完了，下一个果报生；这个果报生完了，又下一个果报生。生死死生，死生不已，啊，就一直在生死。那你当你观察到了的时候，观察到无常啊，刹那生灭，无常无我啊，诸行无常是生灭法，生灭灭，即灭现前。你断了这个我见，因为你执着这个我，受受想行识为我，那么你去分析它其实。从时间、从空间、从体性上说，基本上从这三个吧，你都没有办法去看到那个我在哪里，没有办法。那一切法基本上就主要啊，你从时间上、从空间上啊，那从它的本身的体性上去想，
你都没有办法啊，所以你哪里来的我？那你了解了之后，你就断了这个生死，从此不再生死死生啊。那如果从大体生命来讲，生死始终就是你一直活在轮回当中，确实是这样。这现在不用轮回嘛，所以叫做大体生命。所以大体生命里面有无数的一体生命，一体生命里面有无数的刹那生命了。你看，它正常就是这样了啊。然后，所以生灭灭以极灭现前啊。好，我们再往底下看啊，他就说：“那你师父都教你些什么啊？”我师父跟我讲：“无蕴无我啊，简单讲啊，就是这个是根本。为什么？”因为你如果没有见到无我，你就有生死，有生死就有苦啊，其实是这样。那修行是为了离苦的。好，所以啊，他说一色受想行识当观无我，应该要观五蕴无我。那么此五受因，这五蕴情方便观啊，就是要精勤，而且要正方便啊，就是要善巧了啊，方便善巧啊，就是要正确。我们说第一个要正确，第二个要适合，第三个要纯熟，就是要练，就练到啊，你任运自然了，你不用作意，任运自然了啊。像佛法也是这样啊，你一开始要用背的，要用记的，那你要常常想啊，那么常常记，常常讲啊，然后又去做啊，那意持、意持、受持、行持啊，文思修啊，啊，你久了久了，你很习惯了，你很容易，你不作意就知道了。啊，像跟你很熟啦，啊，我不用想，哎，你叫什么名字啊？直接你就叫什么名字啊？就这样嘛，啊，就脱口而出了，就自然而然就会这样做。我们习惯有些也是这样的，那你的佛法必须变成你一个非常好的习惯。那么观无常无我也是这样，啊，那你要想想，我们什么时候除了观五蕴无常之外，那我们还有在其他地方观无常吗？啊，那不是的，无常是骗于一切的。其实无我也是骗于一切的啊，但是因为主要是针对身心讲，因为执着，那么我们的执着会从本身延伸到什么我之外，那么执着世间的很多东西，但对于自我自身的执着，那个是每个人都有的。对于境界的执着，那就不一定，看人，有些人执着吃的，有些人执着穿的，有些人执着住的，不一定，但对自己一定是执着的。那有些人不执着，有些众生他也不一定执着这些无欲啊，不一定啊。像色界的众生就不执着无欲啊，他执着内心的喜乐啊，叫做色贪啊。啊，那他就是每一个众生不一样。但是从这个，即使从人来讲，有一些人对境界的执着也很低，也是很低啊。但对我的执着从来没有少过啊。啊，所以基本上还是从五蕴上去观啊。但是如果你会观的话，他不是只有在五蕴上观。啊，那你看一切都是缘起的，一切都是无常的，一切都是无我的，啊，即是这样。那阿含经基本上是重在就直接观无蕴。那真的要说起来，就是一切法无常，一切法无我，一切法缘起啊。那基本上是这样。好，那另外来讲啊，他第一个是观无蕴无我，那第二个观什么？持五受因勤方便观，观什么？观如病如痈如痴如伤。你看这个把无我的几种观法都放在这里了，只剩下什么呢？只剩下还有观无我，色如巨墨，受如水泡，想如羊焰，行如芭蕉，识如幻化啊，这个没有啊。那它基本上啊，如病如痈如痴如伤。那病痈痴啊，基本上是观它的过患啊，生死的过患啊。所以你看那八大论觉经也是要生死疲劳。那观这个生死过患，那如果你没有解脱生死，那么它有些什么过患啊？就好像你要断欲贪，欲贪有什么过患啊？所以你要断它啊。那无欲有什么过患啊？所以你要离无欲。那么一样，如病如痈如痴啊，那它是形容，然后如沙其实就是它会恼害啊，会有过患的。那怎么样的过患呢？像病，像痈，像痴。啊，刺是一个箭射到身体里面了，你没有拔出来，你就是痛啊，痛到死啊。痈也是一样，痈就是肿瘤了啊，肿瘤，你没有把它医好啊，那一直痛，一开始是隐隐作痛，后来一直痛，后来越来越痛，后来就这个肿瘤破掉了，或是伤害身心死掉了。啊，病也是这样，刚开始小病，后来变成大病，后来变成什么啊？
变成这个医药网校的绝症了啊，就医不好了。好，所以你必须要处理它，你不处理它，它一直是个过患啊，它不会自己消失，不会自己好，不会啊。你那个剑，你如果没有拔，它不会自己消失啊。刺就是这样啊，那么它有过患。好，那这是一个啊，就前面讲的无因无我，光无因无我啊，那它怎么光无因无我呢？啊，它从底下讲一个如病如庸如刺如伤啊，那再配合前面的啊，我们说是过去、现在、未来，另外好丑、出息、远近啊，这个是详细一一去观了 啊，或是前面有说的啊，就是这个色啊，色不是我，不异我，不相在啊，就这样观啊。好，那所以这里讲这个无常、苦、空、无我啊，就是这个其实就是总说了啊，是无常的，是苦的啊，这五蕴里面它。如果你不解决啊这个五蕴的这个问题啊，不得到无我，如果你不去观无我，你一定是执着有我，执着有我，你一定有过患啊，有生死的过患啊，生死疲劳的过患。那么所以你必须，那么无常苦空无我是你观无我，你的一个概要就是那五蕴都是无常的，五蕴都是苦的，五蕴都是无我的，五蕴都是空的啊，基本上是这样的。那么萨遮尼见子听到这个话之后，心不欢喜，就不认同了啊，不认同就是不喜啊。你看欢喜信受，欢喜的就是我认同啊。那这个那个文佛所说欢喜信受啊，欢喜了，欢喜表示心里面同，是这样没错啊，根本就不是这样啊，心不喜，心不欢喜。那么不欢喜就不认同，不认同不可能依教奉行啊，不可能受持啊。所以就欢喜信受嘛，啊，好，那其实不喜就是心不欢喜，基本上就是我不认同啊，你说的我不认同，所以就跟他讲阿斯波是马胜啊，啊，我们讲马胜比较方便了啊，马胜比丘，你一定是听错了啊，因为他觉得这样讲不对啊，你一定是听错了。我们记得上次哎，不知道有没有讲过这一部经啊，就是波斯匿王。啊，我很容易联想到啊，就是相同的经典啊。那么这个波斯匿王有一天啊，听到外面的人在说，释迦佛说啊，有爱就有苦啊，有爱就有苦啊。那他就觉得怎么会呢？这个悉达多这么聪明的人，那个时候他还没学佛啊，这么聪明的人怎么会讲这种颠倒的话呢？照世间来讲，没有爱才有苦啊，有爱怎么会苦呢？有爱幸福得很啊，有爱才幸福啊，怎么有爱才有苦呢？你会不会听错啊？他去问，就是这些人会不会听错啊？但是那因为那么聪明的人不可能讲这种话嘛，所以他就去问摩尼夫人啊，然后摩尼夫人说这个是应该这个是佛说的没有错啊，他还不相信啊，他说你会不会记错啊？还是听错啊？怎么会讲这个这么聪明的人，因为听说他很聪明，他怎么可能讲这种违反世间认知的话呢？因为一般人就是有爱才幸福，那么没有爱就很痛苦，没有人爱也没有所爱的人，你不会去爱人，人家也不爱你，那这个是最痛苦的。那释迦佛不是这样讲，释迦佛说有爱才痛苦啊，然后所以他一听就说诶，你一定听错，像这里也是你一定听错啊，因为就他的认知不是这样子的啊。然后来释迦佛就跟他说啊，然后他还去问摩利，摩利很虔诚啊，说这个是释迦佛说的没有错啊。然后他就问为什么，摩利夫人就解释给他听，他说国王啊，你爱我吗？爱啊。那有一天我生病了，你会不会很痛苦？会啊。你爱你的大臣吗？你爱我们的儿子吗？哇，爱啊。啊，那你爱你的那匹马那匹象吗？哎，他有一匹很好的马，那象。哎呀，那有一天他生病了，你会不会担心啊？他死了啊，你会不会痛苦啊？会啊。你有多爱，等到无常的时候，你就有多痛苦，无常故苦啊，就这样的啊。那一定会无常的嘛，不可能不无常嘛，对不对啊？那所以他说莫尼夫人就解释给人，他听一听，嗯，有道理，有道理。呵呵啊啊，那现在也是啊，你奴婢勿听啊，你一定听错，那种话没道理嘛。啊，
沙门趋谈，终不做是说。这么聪明的人不会讲这么笨的话。他说这个如病如庸如痴如沙，无常苦空无我。无我这个观念沙门里面也不是没有，但是这无我是断见的。但是佛教里面的无我非常非断。它并不是断见的无我。无我不是只有佛教，不是只有佛教提倡而已。但是佛教讲的无我不是断灭的无我，它是缘起的无我，无常又相续的无我，其实是这样的。好，若沙门趋谈作事愚者，则是邪见。如果你一定听错，如果假设你是听错，那就没关系了。假设真的是这样，真的这样讲，那这个沙门趋谈邪见，邪见，我一定要去他那里，让他知道，截难他，因为邪见讲没道理嘛，就会讲输人家，令止，叫他不要再这样讲了，截问难截嘛，难问截问嘛，如果他真的这样讲，好，因为他很会辩论我要去难问他，截问他，就讲到让他知道他这个这样讲是没有道理，不合逻辑没有道理，无有道理，让他不要再这么讲，令止就难截令止。难是难问，结是结问。那类似像现在的也有一个，像他这样的说法也有一个我们知道这个六祖在讲这个，就禅宗从慧能六祖之后，那么他讲类似讲即刻开悟这种的，就是可以当下开悟那么。基本上类似讲这种观念就是顿悟了，讲顿悟。那么当时有一个居士叫做在出家之后因为他在家的时候他就研究金刚经那时候的禅大部分都是神秀这种渐修的那么他讲顿悟那么他心里面很不能认同，他说佛要修三大阿僧祇劫才成佛。那这个邪见的人他说只要可以当下开悟怎样怎样，他就很不认同。他就那个叫德山宣鉴禅师嘛然后他在四川那么讲金刚经，然后听到有人说慧能直指人心见性成佛就单刻开悟即下开悟就这样。直指人心见性，就从心里面悟到无我，悟到缘起，你就成佛那么他很不能认同。那么这个百劫修相好，三大阿僧祇劫这样修行那才成佛，你直指人心就可以见性成佛他觉得这个是邪见，他说我一定要去找他辩论，破他的邪见那后来才发生很有名的吧，很有名的走到一半，他挑着金刚书抄他叫做以前姓周嘛，叫周金刚嘛，后来出家他叫做德山宣鉴然后他一听到这样他没有办法认同，就像这个萨遮明见子听这个马胜比丘讲这样是邪见，我一定要去破他的邪见德山宣鉴也是这样，我要去破这个人的邪见，免得败坏佛教所以他也是觉得他自己要去为佛法扫除这些妖魔鬼怪认为这些人讲的都是妖魔鬼怪像印顺导师当时也被人家当成妖魔鬼怪真的讲这样讲大圣讲这样讲讲他被当成妖魔鬼怪那有时候释迦牟尼佛也是但是就是说每一个人的认知认知上他认为他执着这个他就认为你的是邪见所以后来释迦佛也是讲讲经历这种，他就说我不与众生证我不与世间证世间与我证基本上其实就是这个道理这个样的意思就是你的观念上也有可能是错也有可能是对，但是凡是你超越那些人的观念你走在他前面那么他就会觉得你的是邪见也会有这种好，所以这个德山宣鉴要去破除这个慧能的邪见也是这样走到半路然后肚子饿了，东西放着要去买点心那么那个卖，以前唐朝很多人修行都很好，
唐朝那些居士都很厉害，连苏东坡算厉害的啊。那么那个是唐宋以来都这样的啊，宋朝那唐朝也是很多人都很厉害。那一些诗人很多都有学佛的，啊、都有学佛，像白居易，白居易后来念佛啊。然后王维啊，王维自称为王维摩诘居士啊，什么类似这样的啊。他王维也是学佛的啊，很多人听那个时候很多平民百姓都学佛。啊，也因为这样，六祖才走在路上，才会有人念《金刚经》啊！啊，你现在走去路上看看，有没有人在念《金刚经》啊？念到让你听到没有啊？我告诉你，没有。现在，啊，那六祖那个，你看随便走过去，跳起来走过去，就听到人家在诵《金刚经》，就表示那个佛法非常兴盛啊！啊，我们顶多如果有的话，就是人家在念阿弥陀佛，就这样而已啊，很少。啊，但是人家那个念《金刚经》，不是我们法会的《金刚经》，他就是这样背诵的呢。啊，如是往一时，我在十二国，其实不对，这样，那是他是这样听到的。那你看有些人走路哪有这样念的？我说平常这样念，平常就唱歌有了，听到人家唱歌有了，听到人家念佛有了，你听到人家念经的没有？你看你有时候你在你周遭有听到人家念经，或平常有听到人家念经的吗？没有，那个风气不一样的，你知道吗？好，那所以他这里讲到什么呢？他说我们要刚才要讲那个德山宣鉴。然后他半路啊，这个应该大家都很熟了，这个公案啊。然后他就说：“啊，你挑的那个是什么东西啊？那个是什么书啊？哦，这个是假解释《金刚经》的，《金刚经》书抄嘛，它是号称周金刚呢。啊，那金刚那是哦，那你看他马上就知道《金刚经》里面是什么东西，《金刚经》是很流行。他说：哦，那你对《金刚经》这么熟，那我问你一个问题啊，那你问吧啊。”那金刚经里面过去心不可得，现在心不可得，未来心不可得，他不是叫他解释哦，啊，解释他会解释啊，那个男不会解释啊，什么叫做过去心不可得，什么叫现，他会解释，但是应用就不一定会应用哦，解释会解释，我们学佛就这样啊，你叫你解释，叫你解释什么是无因无果，我相信你也会说了 啊这个熟读唐诗三百首啊，不会作诗也会吟，对不对？那一定是这样子的嘛。啊，那这个你常常在读经，你解释啊，你会解释，但用你会不会用，就不一定哦。啊，那自受用他受用，你不一定会受用。啊，你无常，如果你会受用，那你绝对不会起烦恼。啊，你会观，那怎么观？啊，解释可以解释，但是受用不一定受用。那现在不要你的解释，因为他就写《金刚经》书抄，他怎么这一段他有很多种解释啊？那他怎么会不知道？不要叫他背解释。那我就问你：过去心不可得，现在心不可得，未来心不可得。你现在要点哪个心？你现在的心在哪里啊？你看，他说不出来，没有办法用啊！啊，因为他没有会通，没有会通，他没有办法用啊！啊，那你看，我们基本上大部分也是这样。后来他才知道。他练了那么多的功夫齁，没有办法深透啊，所以他连啊，他过去心现在心不就是我们的心吗？不就是我们的心吗？好，那你现在要点的是哪个心？他没有办法讲不出来。单单在路上遇见一个不认识的卖点心的，给他难问，他都回答不出来了。去到那边，你看啊，那不是啊，那不是跟自己给自己打脸而已吗？啊，所以他后来就转去那个参访那个啊，参访不知道参访那个谁啊，忘了啊。那后来就慢慢后来成为慧能的弟子啊。好，我们再往底下看啊，就是有相类似的了。忽然间我想到，这个佛教哪里有类似像这样的，有类似像那样的。啊，就顺便说了，啊，就有想到的，好，所以他就说啊，这个时候萨遮尼见子讲完了，就去哪里啊？到聚落里面去，诸离居等集会之处啊。那么其实尼见子本身，六世外道的尼见子本身也是离居主的，达奇国的离居主的啊。好，那么跟诸离居子离居言啊，就离居主这个种族的了啊。我今啊，有点像我们说客家人啊，类似像这样的啊，那么就是他的一个种族啊，就是一个比如说闽南的、客家的
啊，例如像这样，或是阿美族啊，这些的。那么我今日见沙门瞿昙第一弟子，这个第一是威仪第一啊。啊，但是如果要讲出家的话，他们也是第一的，因为他们是第一个出家的，五比丘都是第一个出家的，跟着佛弟子的啊。那五比丘来讲，第一上座，五比丘啊，乔成儒啦、马胜啦 啊这些都是第一上座。好，名阿斯破氏啊，那么博共论义，博就是靠近啊，我去跟他讨论啊。那我们说这个第一有可能就是啊，威仪第一啊，这个是第一的，因为称第一的也没有几个啦。如果把阿含经里面说的称第一的加起来，应该也不会超过30个。那我们最熟悉的是十大弟子，那十大弟子外还有啊，新秀第一的、观新秀第一的啊、妙音第一的、啊、非常多。加起来，如果硬要算的话，应该也不会超过50个了。就只要有第一的都算起来，那佛弟子有几万个啊，阿罗汉就有几万个啊。那么单单最初就有1000多个啊，那么能够号称第一的其实也没有几个，就是他在所有的弟子里面哪一部分特别出色啊，那是这个所谓第一。但是这里应该就是他非常有名嘛，威仪第一嘛啊，然后又是最早的那一批弟子啊。那么博共论义，我去跟他论义，若如其所说啊，我们把稍微这个把这一段讲完就好了啊。他说：“若如其所说者，我当亦比沙门瞿昙与共论义。如果真的照他的徒弟所说的啊，那么这个悉达多提倡啊，说啊，这个无蕴无我，如病如庸，如痴如伤啊，无常苦空我。那么这个是邪见，我一定啊，像讲这个真禅我的，那么一定会把无我当成邪见。”那我们讲缘起无我的，会把断见的无我跟真常我也当成邪见啊，基本上就是这样嘛，不是这样的道理，你说这样的啊。所以我要去直接找他的师父沙门瞿昙与共论义，我要去跟他辩论啊，进却回转啊。那么进却回转其实就是你来我往的辩论啊，就是让他辗转辩论啊。那么就是我进攻你，那么你退，你进攻我，我退啊！你的辩论要来针对我，我转啊，就是我顺势把你转回来啊，类似像这样啊，其实就是啊，你来我往的论理了啊。那么他说：“进却回转，必随我意啊！”我这么善巧辩论啊，就像打架一样嘛。我打你的时候啊，那如果你会退，那你没有退，你就被我打倒了啊！你的技巧不如我，你就会被我打倒。那么你打我，我很容易退，因为我技巧很好，你打不到我啊！你看那个拳击也是啊，啊，然后转过来，然后进却，所以这里就是进却回转，那你把它当成辩论就好了啊。那么必随我意，我一定可以破除他的邪见，让他回心转意啊。那么丢弃他的邪见啊，可以这样。好，我们先下课啊。